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该我在大坝子吃。今儿吃啥呀？菜。那来大连了，肯定还是海鲜呗。不光是海鲜，今天还是海鲜自助啊！我看都说来大连必吃，而且当地人都是统一口径，说是大连最牛逼、最实惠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说我也不知道多实惠。欢迎收看《价格大侦探》，我是摄影小哥大把子。本系列探店内容将由我和大翔哥轮流挑选餐厅，用餐结束后，我们会根据以下规则进行猜价环节，并且大翔哥会单独拿出本期菜品的全部价格，捐赠给爱心慈善基金会。今天究竟是谁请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交涉好了，还有那个，还有包间呢。还是不能看。不能看，不能看，你不能看。等右转以后，你就能抬头了。好啊，落座了。他这儿呢，一种是蒸的，然后还有一锅涮的。但是包间是因为我拍视频，我跟他磨叽半天，求了半天才给我们整，不然他是8个人起，好像没有小包间。然后呢，涮的锅有3种，普通的清汤麻辣锅，还有一个番茄锅。OK 啊，现在大家看看都有啥。首先先是酒水啊，全是免费喝的。这红酒咱不多说，30块钱一瓶，它也不便宜啊，而且这么多种类。这边是啤酒，啤酒也这么多种类，我靠！还有格瓦斯。大翔哥吗？哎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欢迎来大连。谢谢谢谢谢谢。还遇见粉丝了，好家伙！哇，这介绍不完了，咱们快一点。这还有糖果区，红酒、鹅肝，这个竟然还有火腿，哇塞，妈呀，各种冰激凌，这可以烤的扇贝、生蚝、炭烤牛串、雪龙和牛、兰花棒、贝柱、象拔蚌、活八哨、海螺片、鸦片鱼、翅贝、鳄鱼、小龙虾自由，我靠，大生蚝、海星、香辣蟹、鳗鱼、蒜蓉扇贝、辽参小米粥、酸汤鱼翅、大鸡爪儿、墨斗鱼、排骨、鲍鱼、红烧肉，我的妈，热菜也这么多。这个水饺应该都是可以现蒸现上的。这是凉菜，这是小龙虾尾，这一般没人吃了。小鲍鱼仔，我靠，这是东北特色酱菜啊，东北大酱，这不是虾酱吗？辣椒，嚯，螃蟹全是活的，花盖蟹、梭子蟹，这是啥呀？肚脐螺，这么大个儿，虾怪，大蛏子、小蛏子，大蛤蜊，这叫什么呀？港湾贝、红里螺、毛蚬子，还有大闸蟹，嚯，这飞蟹也不小啊！大皮皮虾、黄蚬子、花蚬子、大连海螺，我靠，这鲍鱼个儿也挺大的呀！妈呀，这真是帝王蟹，这得吃点。这肉他妈顶壳肥的大帝王蟹，甭管是冻的熟的，这品质可以。这个冻虾什么的就不说了，各种鱼切的片儿都是涮着吃的。这冻的熟冻白虾、牛蛙、甲鱼、黄鳝、海参，这是甜虾、三文鱼、生鱼片刺身。哇，这是寿司区，想吃啥都有这儿。糕点区，好家伙，焗蟹堡、焗虾、焗扇贝、烤榴莲，哇！冰鲜大榴莲也畅吃，这些菜都是能直接拿的。然后还有现做的法牌鹅肝、牛仔骨、牛舌，就这些。还有烤橙子，嘿，这是烤串类、烧烤类，哇，调料也很丰富啊，什么都有，看一眼就得了。因为它这能蒸能涮，
所以这还有涮肉，各种菌类，各种丸子，我靠，肚，这些都是涮着吃的，种类也是非常多，各种甜点，各种水果。好啊，拿菜的功夫人都给摆上了。这是我们第一锅进的货，扇贝、伊比利亚火腿、佛跳墙、飞蟹、大闸蟹。OK 啊，冰来了，哇，你别说，它这冰还挺透呢。跟大家介绍我的蘸料啊，先是蒜蓉辣椒酱和蒜蓉香油，蒜少一点，主要是香油和这个辣椒酱提香，这是我非常爱吃的一种配方。然后是海鲜汁儿、香菜、小葱、小米辣搁芝麻。这牛肉块有点老，第一个吃的羊肉串好吃，这太一般了。螃蟹蒸好了，哇，什么贝我都不管了，直接吃吧。蘸点蒜蓉辣椒酱，好鲜呀！大帝王蟹腿蘸这汁儿，是手动的，那也好鲜呀！这在手动中品质真的无敌。哇，太肥了吧！屋里有苍蝇，这不应该。哇，蒜蓉烤大扇贝，再来一个贝壳，沙子挺多的，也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完美啊。它这儿的海鲜，这都是沙子。摸起来是非常的拿手的，它不是干一线。文蛤很好吃，这个看见特大个儿的这大贝壳，不知道是啥，不好吃，特别牙碜。帝王蟹品质真的是太好了。伊比利亚火腿放干了已经，这儿没有篓骨虾，但是有虾怪。哇，好肥！虾头没什么肉，屁股蘸点酱。这屁股好香啊！哇塞，全是籽儿。这虾怪这屁股比我想象的好吃多了，全是肥肥的膏，奶香奶香的。涮的毛肚，反正涮的东西品质一般啊，毛肚都不脆了，感觉是都放干了一样。中规中矩吧，涮里头变色就捞。牛肉还行哎，但我还是想猜海鲜河鲜。哇，它大闸蟹还真不错，你别说，可惜这季节了，它要是有点公蟹就棒了。我喜欢吃公蟹。哇，这大花儿，我特别好奇，它这北京烤鸭能做成啥味儿？让我这个北京人来见证一下啊！我感觉还挺正宗啊。咱们就是说鸭子烤的呀，就不追求那么极致、那么完美，但是它这个卷的比例很重要。葱一搁多了，完全把鸭肉的香盖住了。北京烤鸭就吃不出烤鸭味儿了，很一般。尝一下这个乳鸽啊，这个就是东北烤乳鸽，肉很香，皮皮虾不是很大啊。哇，带籽儿的大母皮皮虾，大飞蟹，蟹膏也是满的。烤榴莲，哇，哇，好甜啊，好吃。它这个榴莲水分烤干了之后啊，变成糯的了，然后那个榴莲肉身上有点沙口，这烤的真不错，好吃。然后又拿了一块鲜榴莲啊，哇，
肉特别厚实。你觉得目前给你感觉这一顿多少钱？咱们直接猜吧，猜完慢慢吃了，要不然太长了视频。我觉得是这样，我得分析一下，就是这儿啊，海鲜种类特别多，而且有特别活的、鲜的，而且像那些帝王蟹什么的也都吃的挺好吃的，说明它品质还是挺好的。这是觉得加分的。然后感觉就是这种很亲民的一个氛围这里边，所以我觉得它又是一个溢价不会很高的一个地儿。换一形容词儿，它就不会有溢价。说白了就是感觉啊，这有点像自助界的胖东来。哎，它真有点一劲儿。所以得多少钱呀？所以我猜一个人580，实际价格一个人379，但是在包间咱这是389，俩人778，就感觉随便吃点就回本了呀。OK 啊，因为最终误差在49.1%，所以大把子请客，这778给你转我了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将今天的餐费778块钱啊等额捐给了韩焕新善事基金会。最后做总结的话就是，这家餐厅就像大把子说的，有点自助界的胖东来那感觉，它品种太全了。虽然熟食类它做的很一般，但是它涮的东西还有蒸的海鲜，那确实都是货真价实、生猛的大活海鲜。来大连玩的话，我觉得挺推荐来打卡试试的。当然，像有些夸张的说，为了吃顿这个飞大连的，那太扯淡、太夸张，我觉得完全没有必要。OK， 那么这视频到这里，录完视频我就慢慢吃了。如果喜欢我们的系列，就关注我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